哦，好香。这个味道太浓了，我在我猫窝里捡的，你们信吗？就猫窝里的，我发现一块一袋土，巨好吃，巨过瘾。它是四荤，但是没料，没料也吃。至少它味道浓，有一点。
看见了吗？这一块白土啊。嗯。口太大了就容易那个想咽。没吃够，最底下的一颗一点儿都不好吃。
咬不动。